我们来到锦绣海湾城，这是一个52平方的公寓，每平方13200，总价大概68万，面积只算下面一层，上面一层是不算的。这个楼盘在中山和珠海谭家湾的交界处，这个项目还规划了海边温泉度假村，非常适合买来养老或者度假。楼下就是规划了华润万家商业综合体，所以周边配套是非常齐全的。这个项目的占地面积大概有1万亩，暂时只开发了一半，目前是开发了11期。随着不断的开发，人口会越来越多，逐渐会比较繁华。这是第2个房间，然后这边是第3个房间。这个房子是精装修交付的，这些洗手间也是有装修好的，这也是交楼标准。首付21万就可以拎包入住。有兴趣了解更多的，欢迎联系我。